快点交保护费了，一家500，生意好的交1000，都给我主动点。妈，这些是什么人？他们是来收管理费的。什么收管理费？就是一群人渣，专门敲诈勒索。十三，若雪，你们别理这些事，让妈来处理。妈，你这粮厂卖半千，也就赚个100来块，保护费就要500，而且黑狗跟班是我堂弟叶浩，他还收你的钱吗？他们太无法无天了。哟呵，二婶你也在这摆摊啊？这么热的天还出来卖凉茶，应该很辛苦吧？老不死的，今天凉茶生意不错呀，管理费1000块，赶紧拿出来。叶浩，你们不要太过分了。哟，这不是我那大学生的哥哥吗？你回来了也不跟弟弟说一声，是不是看不起我这个做弟弟的？既然大家亲戚一场，那我就替狗哥做个主，今天就收你们2000块管理费。狗哥，这是我二婶，给个面子，收他2000行不行？给你面子，那就收2000。狗哥，叶浩，你们等一等，我马上给你们拿钱。妈，这事你别管了，这2000我来给。厉害呀，竟然给支票。叶浩，你这个哥哥混得不错呀。嗯？1000万，黄振东，这怎么是大哥大的支票？黑狗哥，2000保护费对你来说太少了，这1000万你全收下吧，算是我们一点心意。没想到我这废物哥哥这么有钱，黑狗要2000保护费，他却拿出1000万，简直就是脑子进水了。黑狗哥，我哥哥这么盛情，你就给我点面子，把这1000万收下吧。你是谁？狗哥，他叫叶十三，是我二婶的养子。叶十三，难道是唐家的上门女婿？十三兄弟，不，十三哥，我们错了，请你给我们一次机会吧。真倒霉啊，收保护费居然收到了这位大神身上，这可是以一人之力单挑了整个四海商会的大佬。狗哥，干嘛这样啊，起来收保护费啊。十三先生，这个不能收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对不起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。狗哥，你跟这样一个废物道什么歉？闭嘴，怎么跟十三先生说话呢，赶紧给老子跪下。嗯，狗哥他就是一个废物，靠冲洗才成了唐家的上门女婿，你为什么要怕他？废物你妹，你再敢对十三先生不敬，我现在就弄死你。狗哥他真不是什么十三先生啊，他进我们叶家十几年，是不是废物我比谁都清楚。叶十三，你给我告诉狗哥，你是二婶捡的养子，不是什么十三先生，害我受了伤，看我爸妈怎么收拾你们。他喵的白痴，你这是要害死我。狗哥别打了，我错了，我不说了。十三先生是黄会长的朋友，这支票是黄会长给十三先生的，你要找死就自己找死，别害了我和这帮兄弟。什么黄会长？黄会长都怕他三分，你还敢在这多嘴？十三先生，你大人大量，给我们一次机会吧，以后我们再也不敢招惹阿姨和你了。给你们机会，那你们给过这些商铺机会了吗？保护费稍有意义，不是打人就是砸铺子，大家都是靠小买卖养家糊口，你却从他们身上抽取利益，你给过他们活路吗？十三先生，对不起，是我畜生，是我禽兽，以后我再也不收了，而且我会把这个月收的全还给大家。叶凡算了，留一线吧，其他摊贩还要做买卖呢。我刚刚看你对我们家若雪有想法，你用哪只手想要摸我家若雪？十三先生，我以后不敢了。那你以后就用左手吃饭吧。明白明白。滚吧。